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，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6月2日一根小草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哥林多前书1章26节。弟兄们啊，可见你们蒙召的按着肉体有智慧的不多，有能力的不多，有尊贵的也不多。有位直到如今依然是一人信主的姐妹，曾十分谦虚地跟我说，她真不知道主耶稣看上她哪一点，竟会拣选她信主。她总觉得她家任何一个人都比她配得福音，因她是家里个性最差，脾气最坏，脑袋最笨，长得最丑的人。她说她就像一根小草，比不上其他家人像花儿那样美丽，不知救恩为何临到她。我想这位姐妹对于自己的看法真是过于谦虚了。如果她是家里长得最丑的，大概这个世界的所有女人都要哀哭切齿了。不过谦卑总是好的，因为神扶持谦卑人，并赐恩给谦卑的人。其实神拣选我们，并非我们有什么过人之处，还是有什么好的表现，纯粹是神的恩典。就像提多书3章5节所说，他便救了我们，并不是因我们自己所行的义，乃是照他的怜悯，借着重生的喜和圣灵的更新。所以神拣选人的逻辑跟这个世界选择人的逻辑完全不同。圣经因此说，我们蒙召时按着肉体有智慧的不多，有能力的不多，有尊贵的也不多，但神却拣选了世上愚拙的，叫有智慧的羞愧，又拣选了世上软弱的，叫那强壮的羞愧。神也拣选了世上卑贱的，被人厌恶的，以及那无有的，为要废掉那有的，使一切有血气的在神面前一个也不能自夸。当神要撒母耳去膏大卫时，撒母耳看到大卫的长兄以利亚的外貌与身材高大，就以为神要膏他，却被神阻止，并说，我不拣选他。因为神不像人看人，人是看外貌，神是看内心。只有神知道人的内心是善是恶，到底装的是什么。我们在世人眼中或许只是一根没用的小草，但在神的眼里却是一棵有用的大树。感谢神拣选我们，恩待我们，教导我们，肯定我们。愿我们一生谦卑服侍主，广传福音，不要让神失望。